太阳冕下灵魂里。 Big Bang 成员胜利演唱祝歌理由是这个。在昨天播出的节目《认识的哥哥》中， Big Bang 成员胜利和师弟团 Icon 的四位成员一起作为嘉宾出演了。昨天节目播出的这天正好是太阳举行婚礼的日子，于是胜利就谈起了太阳婚礼的事情。胜利说太阳只拜托了胜利唱祝歌，于是他就问太阳，唱歌好的人那么多，为什么只找我呢？太阳回答，因为想在结婚的时候看看你全力以赴唱歌的样子。胜利解释说，平时组合里的成员唱歌的部分都是有限的，所以太阳想看看他认真唱整首歌的样子。不得不说，太阳的回答真的太冲了。不管胜利多少岁，不管他是多少人的前辈，在 Big Bang 成员眼里，他就是大写加粗的团宠啊。还有，虽然没有听到，但胜利自己说祝歌是 Strong Boy， 胜利的祝歌名曲目，很吉利了，也希望太阳夫妇早生贵子啊。最后看看昨天比新郎还帅的胜利，帅是真的，但是比新郎帅什么的是他自己说的。